《陇西行四首·其二》陈陶。誓扫匈奴不顾身，五千雕锦丧胡尘。可怜无定河边骨，犹是春归梦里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唐军将士誓死横扫匈奴，奋不顾身，五千身穿锦袍的精兵战死在胡尘，真可怜啊！那无定河边成堆的白骨，还是少妇们春归里思念的梦中人。再读一遍《陇西行四首·其二》：誓扫匈奴不顾身，五千雕锦丧胡尘。可怜无定河边骨，犹是春归梦里人。